欢迎大家收看印度简报。我们现在给大家播报的主要内容包括5个印度邦将在11月进行关键选举，选举委员会。油价在哈马斯袭击以色列后激增，最新消息更新。新工具显示，改革发展银行的进展相当有限。像测试板球一样，澳大利亚冒着被全球击败的风险。印度汽车经销商协会预测，9月销售大幅增长后，节日季节将会强劲。等等，请大家收看。5个印度邦将在11月进行关键选举，选举委员会。路透社，下个月，印度的5个邦将举行立法选举，这将成为明年全国选举前选民情绪的指示。拉贾斯坦邦、中央邦、恰蒂斯加尔邦、特伦甘纳邦和米佐拉姆邦都将进行选举，预计结果将于12月3日公布。总理纳伦德拉·莫迪的人民党希望在这些关键邦取得成功，因为调查显示莫迪有望在2024年的大选中连任第3届总理。然而，人民党面临来自反对党的挑战，包括主要反对党国大党领导的印度联盟。国大党目前在拉贾斯坦邦和恰蒂斯加尔邦执政，而人民党统治中央邦，并在米佐拉姆邦有一个盟友执政。地方政党巴拉特拉斯特拉萨米提统治特伦甘纳邦。油价在哈马斯袭击以色列后激增，最新消息更新。英国每日电讯，以色列和哈马斯之间的军事冲突爆发后，油价飙升。国际基准布伦特原油价格上涨了超过 3.6%， 每桶涨幅超过3美元。尽管以色列不是一个石油生产国，但这场冲突可能会威胁到石油供应。主要石油生产国伊朗否认参与对以色列的袭击，此前有报道称伊朗安全部队参与了袭击的策划。油价的飙升可能对能源市场、全球供应链和地缘政治动态产生深远影响。新工具显示，改革发展银行的进展相当有限。路透社，全球发展中心 CGD 推出了一项新工具，旨在追踪世界银行和其他5家多边开发银行 MDBs 的改革进展。该工具显示，虽然取得了一些进展，但改革的实施仍然有限。CGD 的研究人员赞扬了一些步骤，比如世界银行在其使命声明中加入了宜居星球一词。然而，他们认为 MDBs 仍在就如何将全球挑战融入其运营，以及如何为其提供资金进行讨论。美国和其他国家呼吁进行重大改革，以使 MDBs 能够更好地应对气候变化和疫情应对等问题。批评人士长期以来一直认为 MDBs 在管理资产负债表时过于保守，可以在不失去信用评级的情况下释放更多资本。他们还强调了需要让更多声音参与改革讨论的必要性。像测试板球一样，澳大利亚冒着被全球击败的风险。悉尼先驱晨报，澳大利亚在最近的印度之行中暴露了他们对曼头的困扰，引发了人们对他们在 T20 世界杯中表现出色的能力的担忧。在最近一场对印度的比赛中，澳大利亚的打击手史蒂夫·史密斯、马努斯·拉布舍恩和亚历克斯·凯里都在曼头手拉文德拉、贾德耶和库尔迪普·亚达夫面前遇到了困难。澳大利亚在对抗曼头时难以得分单打一直是一个长期存在的问题，该队在世界上其他领先队伍中对曼头的单打得分较少。即将到来的 T20 世界杯很可能会有利于曼头，这意味着澳大利亚需要找到解决曼头困扰的办法，才能在比赛中取得成功。印度汽车经销商协会预测，9月销售大幅增长后，节日季节将会强劲。路透社，根据印度汽车经销商协会 FADA 的数据，印度乘用车零售销售额在9月份增长了 20%。随着季风忧虑的减轻和农村需求的增加，强劲的销售增长预计将在即将到来的节日季节持续。FADA 表示，有利的季风模式为该时期提供了积极的背景，预计降雨量达到了预期的 94%。乘用车销售额在9月份增长了 19%， 而2轮车销售额增长了 21.7%。然而，拖拉机销售额下降了 10%， 表明农村经济放缓。今日股市，以色列在哈马斯袭击加沙后宣布战争，亚洲市场保持稳定。美联社，周一，以色列在哈马斯从加沙地带发动致命袭击后宣布战争，全球股价出现分化。
美国期货下跌，由于中东供应中断的风险，油价上涨了3美元每桶。目前，战斗还没有对石油产量产生任何影响，但该地区的地缘政治升级通常会导致先买后问的反应。2天的战斗造成双方逾1100人死亡，数千人受伤。印度以对澳大利亚的测试赛方式破解了 ODI 密码。路透社，印度在世界杯揭幕战中采取了测试赛的方式追逐澳大利亚的低分200分。印度的前4名击球手中有3人首次在一日国际比赛中被击出0分，但 KL 拉胡尔和维拉特·科利的合作伙伴关系达到了165分，确保了胜利。科利建议拉胡尔将比赛视为一场测试赛，并谨慎行事，最终取得了成功。印度的头球手也发挥了关键作用，拉文德拉·贾德加通过保持紧密的线路和长度拿下了3个击球。跟随英格兰对孟加拉国的实时更新。英国独立报本文概述了板球的不同比赛形式，并重点介绍了正在进行的英格兰对孟加拉国的 ODI 世界杯比赛。文章提到，国际板球理事会测试锦标赛于2021年由新西兰获得冠军，共有9支球队在为期2年的周期内竞争，最后决出冠军。50超级世界杯自1975年开始举办，澳大利亚是最多次获胜的国家。最短的比赛形式是20超级，已在全球范围内广受欢迎。澳大利亚是现任世界冠军。文章鼓励读者在提供的实时博客中关注英格兰对孟加拉国比赛的实况报道。哈兹尔伍德·科尔西的失误并不是印度比赛中的决定性时刻。英国独立报澳大利亚的头球手乔西·哈泽伍德不认为米切尔·马什对维拉特·科尔基的失误接球导致了澳大利亚在对印度的世界杯揭幕战中的失败。马什在科尔基得分12分时失误接球，而这位印度队长随后打出85分，帮助印度以6个 wicket 的优势获胜。哈泽伍德在比赛中击败了印度队长罗希特·夏尔马和2号击球手谢亚斯·艾尔，两人都被击出了鸭蛋。他表示，马什的错误并不是比赛中的决定性时刻，因为它发生的相当早。澳大利亚在比赛中的下一场比赛将于10月13日对阵南非，而印度将在10月11日对阿富汗。印度喜马拉雅邦洪水造成的死亡人数上升至74人，政府官员。路透社，印度西金邦的洪水已造成74人死亡，目前仍有101人失踪。洪水是由一次云暴和大雨引起的，导致了提斯塔河的严重洪水。全球航空公司在以色列宣布战争状态后停止航班。彭博社，许多国际航空公司在哈马斯最近的袭击事件后暂停了飞往以色列的航班。美国的航空公司如达美航空、联合航空和美国航空都取消了飞往特拉维夫的服务。包括汉莎航空和法国航空、荷兰皇家航空在内的欧洲航空公司也暂停了飞往特拉维夫的运营。美国联邦航空管理局已发布通知，建议运营商审查当前的安全情况。包括印度航空和国泰航空在内的几家亚洲航空公司也暂停了飞往以色列的服务。然而，以色列国际航空公司以色列航空和土耳其航空仍然提供一些飞往特拉维夫的航班。气候变化是投资组合排除的最常见原因。金融时报，根据一组非营利环境和可持续发展组织的研究，气候变化是金融集团将公司从其投资组合中排除的最常见原因。研究发现， 40% 的排除是出于对气候变化的担忧，而 17% 是出于对涉及武器制造的公司的担忧， 12% 与烟草有关。该研究强调，尽管政治上对觉醒资本主义的反对，金融集团仍然将环境、社会和治理 ESG 问题纳入他们的投资决策中。铜生产商警告称，矿山不足以满足对金属的需求。金融时报，全球最大的铜生产商警告称，目前缺乏正在开发的矿山，无法提供足够的铜来满足清洁能源转型的需求。由于劳动力短缺也限制了新供应的增加，人们对于转向无碳电力的担忧日益加剧，因为铜对于制造电动汽车和升级电力网格至关重要。由于全球经济增长放缓以及秘鲁和智利新矿山的产量增加，铜价格今年已下跌 4%，
目前约为每吨8000美元，较去年高峰期的1万美元有所下降。体育周末图片回顾。英国独立报，阿森纳给曼城带来了他们本赛季的第2场英超失利，而英格兰、爱尔兰和威尔士在橄榄球世界杯上都取得了胜利。体操运动员杰克·贾曼成为了英国首位在世界锦标赛上获得跳马金牌的体操运动员。马克思·维斯塔潘在卡塔尔大奖赛上获胜，连续第3次获得一级方程式冠军。英国新闻社突出了周末体育活动中一些最佳图片。教练资本科塔的阴暗面。卫报，印度拉贾斯坦邦城市科塔的高自杀率被归咎于其高压环境。科塔的辅导学校为学生提供密集课程，以备战印度顶尖学院高度竞争的入学考试。今年，超过200万学生参加了医学院的入学考试，争夺仅有14万个名额。超过100万学生参加了工程考试，希望能够获得该国顶尖技术学院的1万个名额。由于印度的人口结构，寻求高等教育的学生数量前所未有的增加。在科塔，学生每天学习长达18个小时，每周工作7天。他们每2周有1次考试，并根据成绩公开排名。今年，科塔有27名学生自杀身亡。这个问题已经在议会中提出，并且拉贾斯坦邦政府已经出台了指导方针，试图减少自杀事件。亲爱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来自6度世界的6博士。今天我们一起来回顾一下最近发生的一些重要新闻。首先，印度即将举行的5个邦的选举备受关注，这将是明年全国选举前选民情绪的指示。人民党希望在这些邦取得成功，进一步巩固总理莫迪的地位，但他们面临着来自反对党的挑战。这次选举将对印度的政治局势产生重要影响，让我们拭目以待。另外，以色列和哈马斯之间的冲突导致油价飙升。尽管以色列并非石油生产国，但这场冲突可能会威胁到石油供应，进而影响全球能源市场和地缘政治。我们还关注到了全球发展中心发布的改革进展报告，显示多边开发银行的改革实施仍然有限。虽然一些进展已经取得，但许多问题仍在讨论中，例如如何应对全球挑战和提供资金支持。改革是必要的，以使这些银行更好地应对气候变化和其他重要问题。在体育方面，我们看到了板球和足球的精彩比赛。澳大利亚在印度之行中暴露了对曼头的困扰，这对他们在即将到来的 T20 世界杯中表现出色构成了挑战。同时，印度在对澳大利亚的比赛中采取了测试赛的方式，成功地追逐低分，展现了他们的实力。此外，印度的汽车销售在9月份大幅增长，预计在即将到来的节日季节持续保持强劲。这对于印度经济来说是一个积极的信号，也反映了消费者信心的回升。最后，我们还关注到了哈兹尔伍德对于澳大利亚在印度比赛中的失利的分析。他认为失误接球并不是决定性时刻，因为它发生的相当早。这场比赛给了澳大利亚一些反思的机会，希望他们能够在接下来的比赛中找到解决曼头困扰的办法。以上就是今天的新闻总结，我希望通过我的轻松幽默的方式，让大家更好地了解这些重要的新闻。现在，我邀请大家参与讨论，分享你们的想法和问题。你有什么样的想法呢？谢谢大家，祝你们有愉快的一天。谢谢您的收看。上面播报的内容是6度团队推荐的全球专业媒体、智库、政府机构和行业专家的最新报道、分析简报。更详细的内容，请大家去这些媒体、智库的网站阅读。这些内容并不一定反映6度简报的立场，亦不能作为任何决策的建议。6度团队由专业媒体人、学者、科学家组成的独立新型媒体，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专业要求订阅各种简报。网址是6dobrief.com，您在世界任何地方都可以通过电邮收到6度简报。